理事长哈，是，在场的所有的，不管是来自我们台湾全省各地的乡亲，还有我们在地所有的龙潭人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我是市议员徐淑服务团队的徐太佳秘书哈，今天很高兴来参加我们的王理事长领军的御前音乐协会哦。是，也是我们公所第一次在我们这个大慈办的假日广场音乐季的哈，首座哈，所以今天非常高兴哈，因为徐议员现在还在赶行程，这个时间内没办法来到现场哈，由我先上场向各位的乡亲致意哈，除了祝福我们的音乐季哈能够越做越畅旺，人气越来越高，也希望在座的与会嘉宾家庭幸福美满，阖家安康，感谢各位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哥哥，感谢您，谢谢，谢谢，一起欣赏我们的美妙音乐，还有舞蹈，还有我们的嘉宾，我们的一直为我们龙潭在付出，一直在为我们龙潭争取经费的立法委员吕玉玲的秘书陈明富，欢迎。